Hello， 大家好，说来就来，我是芊芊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聊聊关于怎么去应对那些攻击我们的人。这些攻击啊，它包括很多不同的形式，比如用语言去讽刺或刺激当事人，或者行为上的攻击，在背后偷偷说别人的坏话，刻意制造出让当事人感到难堪的情景。或者对当事人做出无理的行为，比如大吼大叫，或者是甚至想动手。这些所有让当事人感到不舒服的行为呢，都是属于负面的攻击。这些现象呢，通常都会发生在职场啊、学院啊、家族、网络，甚至是邻居。在我们普遍的认知里呢，每当我们被对方攻击的时候，我们本能的反应呢，都是会反击回去，觉得这样的行为呢，可以带给自己一个正当的保护，还有心里会特别的痛快。去死吧！很多我们观看的连续剧啊，当主角要去报复那些坏人的时候，这些的片段呢，会成为整部剧的高潮点，大家都看得特别的爽快，对吧？未必所有人都会对对方呢做出反击的行为，有些人呢，可能他表面上什么都没有做，但是他的内心呢，已经是天翻地覆，在自己的脑海呢，已经对对方摔了好几个拳头来泄恨。不过这些痛快啊，只是一时的，这些攻击背后所带给我们的伤害啊，是不容小视的。可能事情过了之后呢，你总是还是会不停的回味刚才所发生的事情，或者向身边人提起这些事情的时候呢，你的心里的怒火还是无法的平息，甚至开始有欲望想各种的方法把对方给修理回去，一直不停的陷入这些情景。即使事情呢已经在当下没再发生，但是在你的意识里还是不停的在重复的体验它。这时就恭喜你，你被负能量缠绕了。当一个人很容易被这些负面的能量跟着的时候，那么他的生活呢就会比较不顺，很容易遇到倒霉的事情，会摊上很多的烂事，甚至会吸引到更多的争执来到你的生活中，因为你已经和这些能量共振。当你的反应越大的时候，你就会吸引的越多。事情一件一件的累积起来的话呢，对我们人生呢会造成不小的影响。所以去应对那些攻击你的人的重点在于，我们要思考如何去应对他们的行为，同时和这些事情撇干净，不受他们的影响。说真的，我们真的无法预料到我们的人生的下一步呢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我们没有那个能力去控制别人的举动，唯独能做的就是控制自己。我们可以选择怎么去回应，要不要去投入这些剧情呢，或者让不让他们影响自己。问题是我们的意识进展到我们连自己的思维情绪也很难控制。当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，生气已经是我们的本能反应。很多人生气之后呢，就把事情当作算了，把意识呢全部专注在对方的问题，反而没有意识到自己的情绪状态，没看见自己已经和这些问题呢常善不良的循环，能量还是停留在潜意识里没有化解掉。这也导致当他们的生活呢再次出现类似的戏码的时候，他们还是会给出同样的反应，不知道怎么去处理这些事情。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就来一步一步去化解掉这些很容易被激发的情绪。为什么我们总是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呢？这其实和我们的信念有很大的关联。因为当这些剧情发生的时候，我们总会很排斥，甚至是不认同这些事情会发生到自己的身上。我们总会认为人生尽在我们的掌控中。虽然这么说呢，并没有错，但是掌控的方式呢，并不是脑袋所认为的那样，通过行为或者行动策划一切，就能够避免生命中的意外发生。真正要掌控的不是别人的行为，而是我们的内在。当我们的心境呢能够维持它真实的样貌的时候，我们的人生才能由我们掌控。不是等待外在的世界呢发生了什么事情来决定你是否能够快乐，而是当你快乐的时候呢，你的世界才能够变得美好。如果我们无法掌控自己的内在，当事情忽然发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无法用平常心去面对，会马上跳进对方挖的坑里。
即使你表面上没有给对方任何的回应，但是你的内在呢已经受对方的影响，你还是会因为这样的事情呢而影响你的心情。对方无理对待的时候，反击回去绝对不是个良知的行为，因为你把自己放置在别人的负面能量里，你自己也摊上别人的能量状态。所以要应对攻击你的人的第一步就是允许事情的发生。就像刚才所说的，我们无法去控制别人的举动，但是我们可以选择怎么去回应。知晓这一点可以帮助你去调整当你面对这些情景时的反应。我们不得不接受的真相便是，生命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。去接纳无常呢，就是生命的常态。放开自己的心去面对未知。当这些事情来临的时候，不用惊慌，允许事情发生。当对方骂你的话，就允许对方去骂，你不需要急着去反驳，因为无论对方说什么也好，这些都是他们自己人生视角所得出来的结论，并不代表都是属于你的真理，这些都是他们自己的想法。你是谁，你内在的本意只有你自己最清楚。很多人急着反驳，是因为他们害怕自己会变成别人口中的样子，害怕别人用怎么样的眼光来看待自己，把自己的价值呢由外人来决定。这也是许多人需要面对的功课。因为生命的真相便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命运，都活在自己的世界里。不同的经历呢，看待世界的角度呢都不同。我们不该期望呢别人能够看见自己的价值，只有我们才能够决定我们要成为怎么样的人，而不是依赖别人的眼光来决定自己。在这里呢，我们要学会去相信自己，对自己有信心。信心呢，不是说因为这个人呢有某些特殊的才能啊，性格好，事业有成，经常得到别人的青睐才能创建的，而是当我们能够接纳自己的每一个面向的时候，无论是优点或缺点，我们都不会因此去批判或排斥自己，而是承认他们的存在，允许他们去展现自己真实的一面，不要害怕去展现自己的每一个特质。比如一个很好的例子，就是在职场上，对于职场新人或者是刚换公司的新职员，会需要时间去适应新的环境以及工作内容的时候，许多人会在这个学习新事物的阶段感到特别的煎熬，因为他们偶尔会犯一些错误而影响到工作程序。这些行为的背后所带来的后果，很可能是你的同事会感到不耐烦，甚至会指责你。很多人面临这样的情况的时候，都会感到特别的难过以及愧疚。面对这类的情景，我们首先要先体谅自己，接纳自己需要时间去适应，允许自己会犯错。只要你愿意去包容并且承认你这个面向的时候，你才能够坦然的面对你接下来的日子，不然你每天都活在心惊胆跳的日子，在工作上感到特别的压力以及焦虑，一直害怕自己犯错。当你能够平常心去看待你如此的面向的时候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才能够懂得如何去接纳别人的不同面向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的是同理心，换位思考，接纳他也有属于自己的独特面向，他只是在展现真实的自己，比如缺乏耐性，或者尽责的工作态度，只想要把工作做好而导致他着急的反应。这些事情没有好或坏，只是不同的人正在展现他自己真实的样貌而已，和你是谁没有半点关系。允许自己做自己，同时也允许别人这么做。真正的自信呢，不是因为人知道自己能够把事情给做好，而是他不会害怕自己会出丑或做错，因为他接纳自己的每一个面向，他允许和接受他所是。只要你能够做到这一点，你就能够和这些人事物切断所有不良的循环。那如果对方的攻击性更强的时候，比如威胁、动手要打架，或者是故意要整你的时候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就来深入的探讨要如何去保护自己。我们确实允许对方去做他自己，但是也别忘记，我们也有权利去选择我们要怎么去回应。允许对方成为他所是，并不代表我们必须将就他所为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带着足够的觉知去看待眼前的情景。如果它真的发生的时候，我本身呢都会带着玩游戏的角度去看待这一切。宇宙又在发新的挑战让我去应对了。
这个时候呢，就要小心自己有没有跌入负面情绪的坑。他只是在做他自己，并不代表我们必须要成为他的样子。对方发狂要攻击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自信地展现自己所是，不要被对方的情绪所感染。他生气，你干嘛要回应他的情绪，跟他一起生气，对吧？在情绪上不要给对方任何的回应，你只需要冷静坦然地应对就好。同时带着这股觉知去做适当的防卫。当对方的拳头飞过来，或者是对你扔东西的时候，该挡的就挡，或者在当下去做出适当的回应。如此一来，你就不会再失控于自己的情绪，做出伤害自己的行为，同时也不和这些人有任何能量层面的干扰，不给予对方任何的回应，不与他的能量共振。久而久之呢，这些事情呢就会慢慢被化解掉，不会再发生了。或者对方故意整你，同样的冷静去应对，不要为对方所做的事情给任何的情绪回应，做出恰当的处置，比如收集证据交给警察或者律师，为的就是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更好，而不是带着报复对方的心态。这一点真的很重要，你行为背后的心境才是关键。所以总结来说呢，真正去应付攻击你的人的方式，就是不要让自己被他人的情绪给感染，不要让自己对这些事情有太大的反应，带着冷静以及觉知的态度去面对，才是最妥当的方式。喜欢的话就订阅、分享、点赞，非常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去死吧，去死吧！当对方拳头过来的时候，同时带着这股节奏。